你在拜什么，雷云？你在拜老师，快求散！同学各位，找个位，这是你的开学礼。往前看，想象带着四方武士多美丽。先交过难忘学费，先不会来年失礼。明天总会是个新学期，终身制。他有五个选择，不用，他不喜欢的，或者是跟这个完全不搭的，就不用。不讲。那比如说你要穿这个的话，你明天我们彩排的时候试一下，看出来那个感觉，对不对？因为我太太也会在，那时候让他去看一下，他会比较准确一点。大概只得恋爱时没标准的教书，必须靠人不断试。学前情达意，二人共处才够真挚。我希望，起高。我希望50年以后，你还能在我左右，你坐在摇椅里，感受那夕阳的温柔，听微风轻轻的吹，听湖水慢慢。怎么感觉好像他在帮我唱音？历遍艰辛不作弊，受苦也练成造诣。因此说人生在世，运程难预计，但能入世培养聪慧。同学各位，找个位，这是你的开学礼。往前看，想象带着四方武士多美丽。先交过难忘学费，先不会来年失礼。明天总会是个新学期，终身制。这是你的开，唱完这些观光，哼，别啊！李校舞会坐在这个观光摔头舞台的正前方，这后破啊！你笑死我，这个车真的有一点，我怕呀！往前看，想象带着四方武士多美丽，先交过难忘学费，先不会来年失礼，明天总会是个新。怎么一天比一天疲惫呀？那个眼神，哎呦妈呀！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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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Stop.